今天下学了，妈妈要给我讲故事了。我今天要给彤彤讲友谊的故事。来，我们开始讲故事啦。友谊的故事，朋友就是你可以信任的人，朋友就是和你一起快乐游戏的人。彤彤，你有没有好朋友？我有的都是瑞墨姐。有好多好朋友呢，是不是？我就一大轮一大轮儿。你可以这样交朋友，他这样说，我可以和你一起玩吗？你也可以这样交朋友，你可真像我的姐姐，真会说的小朋友，是不是？是。好朋友要互相帮助，好朋友要互相照顾。好朋友就是轮流玩游戏，好朋友就是一起分享，好朋友就是彼此倾听，好朋友就是犯错时说声对不起，是不是？有朋友真好，每个人都需要朋友哦。你知道怎样和朋友交往吗？你的好朋友是怎么交的，彤彤？我不知道。老爸了，是不是？你说我们可以当好朋友吗？我们一起玩吧，是不是？然后我还记下呢，那还是小爸爸是要叫我，然后别的小朋友都叫我，然后一起玩。都是叫你一起玩，是不是？是啊。有朋友好不好？好。真好，是不是？我所有的头发，所有的头。那个人都是我的朋友，可是我都数不清。我们的故事讲完了，然后呢，我要和彤彤做一个成长印记的图片，先给大家分享一下，看彤彤小时候，好难看，都没眼睛是吗？彤彤，这是小彤彤刚出生的照片。哎呀，还有好多呢，笑的我闭上眼了。这是彤彤百天的照片，看。胖嘟嘟的，好可爱，给大家看一下，看，彤彤你小时候胖不胖？一点都不胖。给彤彤现在差多少？现在小美女是吗？一点都不胖了。这是我们的姐姐，还有照片呢。姐姐还有，看，让小朋友们看一看啊，这是彤彤一岁多的照片，是不是就漂亮很多很多啦？还有呢，看，已经非常漂亮可爱了。再给大家看一下，这彤彤三周岁刚上幼儿园的照片，头发还是这么短，你看看还记得吗？你看你现在变化多大？看那小美女，那比比两个小辫子像个小学生，变化好大，是不是？那比比。然后我们现在把这些记录下来好不好？咱做个卡片，做个成长印记的卡片好不好？做记录呀。我们开始，妈妈和你一起做。初步框架也完成。彤彤，你来看好看吗？我练舞蹈。你练舞蹈呢？彤彤，妈咪画的画好看吗？好看呀，你看这两个小宝宝，妈妈画了半天。你看你用了彩笔，都是你弄的。用了好多彩笔是吧？马上就要弄好了，彤彤，快来看看，你看妈咪弄得漂亮吗？漂亮。行了，就这样吧。妈妈，这个好好看呀。好好看是吗？是妈妈一上午的时间。给你做了一个这个彤彤的成长旅程，你喜欢吗？喜欢。那你带到幼儿园好不好？行呀。行呀。行了，那再见吧，拜拜。拜。我们去干嘛？彤彤、畅畅，我们今天要去花钱，是不？要花掉我们默契大考验赢得的24块钱。我已经想好你们买什么了，我就知道你们肯定趁这次机会买平时妈妈不让你买的东西，是不是？
走了，先去去超市走。俩人在密谋什么？一进门，先看盲带盲盒。这个多少钱，长长？这个是7块，姐姐，你们俩商量。你看彤彤这个，彤彤想要这个，这什么呀？不能打开。畅畅，你把人家手杖都拿回家吗？要。那个多少钱？你自个儿看，24块钱一个，反正是。彤彤，你挑你自己想要的啊。小包包。你看多少钱啊？你拿那个多少钱呀？拿了个7块的手杖。嗯。你给彤彤挑一个，别光挑你自己的。手杖贴啊，小包包，你现在已经都拿了。啊，书签儿，你给彤彤挑一个啊。彤彤也找到了想要的星空纸，那小的什么也不能折，要个大的吧。彤彤拿那个就行，星空纸。你问彤彤，拿彤彤自己想要的。我看看彤彤，星空纸好漂亮。可以。3块，赶紧的看一下自己都买的什么。这个然后姐姐买了一盒手杖贴，买了一盒笔芯儿，看彤彤买的星空纸好漂亮，还买了个小本儿是吧？24块钱就这么被花掉了。不错，还买了一盒笔芯儿，有用的东西。这星空纸真好看。啊？还玩这种挑战游戏？你还想赢奖励，然后随便买东西吗？好吧，那小朋友们可以帮我们推荐有意思的游戏，好不好？好。行，先再见啦。